各位领导，今天跟各位领导分享一款目前我所接触到最便捷的一款 AI 影片制作工具为什么说是最便捷呢？是因为我在这个一个网站上面可以同时使用10种不一样的 AI 视频生成的大模型非常方便。因为我们都知道每个视频模型它都有自己的特点，但是我们如果来回使用的话呢，也非常繁琐和麻烦。但是我们直接通过 Lightmedia 这款 AI 工具，就可以让我们轻松的使用市面上所有主流的这个大模型并且呢，比我们官方使用渠道呢费用还要低很多。那么话不多说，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款 AI 工具。那么首先我们来到 Lightmedia 这款 AI 工具的一个官方网站这里面我可以看到这边写的就是最便捷的 AI 影片制作工具，强大而简单，并且呢它包含了文字生成影片和图片生成影片，包括还有一些滤镜等等一系列你能想到的这种 AI 媒体的一些创作的功能。那么我们首先来到它文字生成影片这一个功能上面，来到文字生成影片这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左上角这里面我们可以选择非常多的这个大模型，我们点击这里面呢是有10个不同的大模型来帮助我们进行一个文字生成影片的一个测试，并且呢根据它这个文字生成影片的这个功能，我采用了一个测试的方法就是说我们假如说在做一个需要的视频片段的时候，我们可能会需要不同的这个模型来回切换，对吧？创作不一样的同样的提示词，用不同的大模型来看哪个模型比较适合我们创作视频的一些风格比如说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呢，我就是分别用了海螺 2.3， 包括用了 Sora 2，包括用了 Veo 3.1 Pro 这3个不同的大模型来帮助我生成一个视频的片段这个视频片段就是非常简单，一个圆润可爱的这个熊猫等等这个提示词。我们可以发现在我创作的过程中呢，这3个模型给出的这个结果，可以发现还是谷歌的效果就会相对来说好像更好一些，并且呢我们用Sora 2还有这个谷歌的话，他们生成出来的这个视频也是带有音效的，是吧？就是有一种音频效果。但是后续呢，根据我们的需求呢，可以把这个音频就是剪辑掉就是说不要音乐或者要音乐怎么样，这个都可以。并且这个工具在我们在文生视频的这个过程当中，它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地方，就是可以自动的帮助我们把提示词进行优化。比如说我们可以随意我们再测试一下，比如说随意输入一个提示词，比如说我们说一个小狗在草地上快乐的玩耍，对吧？如果单用这个一个提示词，它会很单调。那么这个时候这个工具它提供了一个改善词描述，对吧？我们直接点击改善词描述，这个时候呢这个工具它自动的帮助我们，可以看到把这个提示词进行了一个优化，一个小狗在碧绿草地上等等等等，对吧？你看这个效果呢肯定是比我刚才用单调的那个提示词生成出来的效果会更好。之后呢我们就可以选择我们所需要的这个大模型来进行一个视频的创作并且呢 Lightmedia 提供的这个大模型，它每个模型都有一些简单的标注就根据我们需求可以来选择。比如说这个通用实惠的让它自研的这个大模型，并且呢还有很多的这个选项，对吧？根据我们自己的需求，比如说分辨率，还有说是否为影片添加音效。因为我们知道比如说海螺 2.3 这个模型如果为影片添加音效呢，模型不具备这个功能，但是 Lightmedia 这个工具它限时免费它提供了为影片添加音效的这个功能非常方便非常方便。这个呢就是看我们个人的需求，如果假如说你不需要帮助它添加音效，我们就给它关掉，如果需要的话就可以打开，而且呢并且是限时免费大家都可以来体验一下。那么我们知道了解完之后，它文字生成影片呢，我相信更多领导他需要的是图片生成影片这个功能。那么这款工具一样提供了非常强大的图片生成影片的功能。我们点击左边这里面有个图片转影片，对吧？我们可以点击，这个时候我们也是同样的，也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来上传一个图片。比如说右边我也是分别用了不同的这个大模型来测试我上传图片转换成视频的这个效果。我上传的就是这一个人物拿着这一把剑，这一个卡通的图片。所以说我这边用的提示词呢实际上非常简单有原始提示词是图片中人物拿着一个长剑耍了一个剑舞，但是通过它的优化，我们看到这个提示词，看到这提示词就重新又帮助我写了一下写了一下之后呢，我就分别用不同的模型来测试包括你看它自研的这个模型 Light AI 4.5 这个模型，我们可以看到，你看这样图片视频的效果怎么样就是说也还可以也还可以。包括 Sora 2这个模型，我们可以看到是完全把这个图片都给变了对吧？包括这个 Veo 3.1 Pro 也是一样的，把这个整个图片给变，但是它这个效果会更好一些包括海螺 2.3 对吧？我们可以看到整体表现下来呢，我觉得还是海螺 2.3 它的效果会更好一些。所以说就是通过这个测试，我们可以发现，如果只是单纯的从图片
转换成视频的话，可能海螺 2.3 这个大模型要比其他的这个模型表现要更好一些，是吧？就还原度会更真实一些。那么我们如果接下来想要更多的这种图片转影片，选择什么模型，我们可以直接就知道了啊，我们直接用海螺 2.3 就可以了，并且呢，我们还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对这个转换成视频进行一个延长，或者说是重做啊。但是呢，对于这个视频延长呢，它只能使用它自己的这个 Lite AI 4.5 的这个模型。所以说，如果对于延长功能有需求的话呢，大家还可以来自己测试一下。当然Meteor 这款 AI 工具，它不单单的说是只是提供了简单的这种文字生视频或者说图片生视频，包含了多种模型的这个能力。最关键的是呢，它还提供了非常多的这种 AI 特效，对吧？我们直接点击左边这边有一个影片特效，我们可以点击进来看一下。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看到有上百种的这个 AI 特效就是我们直接点击即用非常方便。并且呢，这些特效有一些尺度也还是比较大，也非常好。并且呢，这些 AI 特效呢，有一些我们直接可以拿来做一些爆款的这个短视频。那具体的特效呢，我这边就不在视频中演示了，因为有的时候它不太方便呈现给大家看，对吧？它不太方便呈现给大家。这些呢，就是看我们自己下来可以去体验一下。那么除了这个转视频的话呢，Lite Media 还提供了我们常用的一些图片生成的功能。我们左边这边可以看到有这个图片生成的功能，我们直接点击图片生成。这里呢，它也提供了非常强大的 Flex One 和 Nano Banana 这两款模型，并且呢，也还是完美的支持我们这个文字生成图片或者说图片生成图片的这个需求并且呢，一次性生成的图片越多呢，所消耗的积分呢也就是越少。所以说这个呢也还是非常方便的吧。毕竟我们如果说是在官方进行一些图片的生成呢，它的价格也是相对来说比较昂贵的。那么今天的视频呢，是简单的跟各位分享一下 Lite Media 这款多元化的 AI 创作工具不但可以帮助我们进行一些AI 视频的生成还可以进行一些图片生成，包括它内置提供的几百种特效呢，效果呢也都非常的好大家都可以去测试一下玩一下并且呢 Lite Media 现在也推出了一个非常划算的一个活动各位领导，就是说它目前这个黑五特价活动，以年费的会员就可以享受它永久会员的价格就非常划算。那么怎么获得呢？就是我们要点击左边的这个 Lite Video 这里面，我们点击进来。点击进来之后，我们来到它的这个首页下方呢有一个黑色星期五优惠，对吧？它说是年套餐5折优惠，再抽终身免费升级。就是我们点击这个立即购买，点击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个转盘直接就是转，就可以获得我们的一个终身优惠的一个权益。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呢，我们就获得了一个超级优惠券就是购买年套餐可以获得免费的终身升级，对不对？我们就直接点击应用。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相当于以年费套餐的价格获得了它终身套餐的一个优惠非常划算好，我们可以看到只需要89.99美金就可以获得它的一个终身套餐非常划算。这个机会可能1年只有这么一次，所以说如果各位领导特别需要这款工具来进行一个创作的话呢，就千万不要错过它的这次优惠那么今天的视频呢，也是简单的跟各位领导分享一下这款工具，希望对大家有帮助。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好，拜拜。